习近平主席同莫迪总理在会晤中一致认为，本次会见具有建设性和重要意义，中印两国应该从战略高度和长远角度看待和处理中印关系，不让具体的分歧影响两国关系的大局，为地区和世界的和平与繁荣，推进世界多极化做出积极贡献。双方同意加强沟通合作，增进战略互信，同意两国外长和各层级的官员开展对话，推动两国关系早日重回稳定发展轨道，发挥好两国边界问题特别代表会晤机制的作用，共同维护好边境地区的和平安宁，寻求公正合理的解决方案，在多边场合加强沟通和合作，维护发展中国家共同利益。